我们的 Final Table 九人座，今天虽然是八 Max 比赛，他们的 Final Table 是九人座，就像有一些六 Max 比赛，他其实 Final Table 是七人座。对，我们可以看到弟弟淘汰了之后，我们的哥哥 Sam Greenwood 是继续的留在场上，并且打进了 Final Table。Greenwood 在刚刚结束的 EPT 上也有很多好成绩，主赛也打到了很深很深。对 ，TMT， Adams 也是打到蛮后面的。对，应该是 Final Two 的时候掉的，就是最后两张桌子。哎，我们刚刚可以看到，好像我们的林青Win 是盖掉了 A 十直接。在前置位啊，因为现在毕竟是合作桌，是现在九人桌嘛，是九人桌，对。对，那我们的 Face 从原本的小短码，现在达到了快100万的筹码。对，那这一把是比较跑了一下。九人桌在前置位的确是玩不了一些太边缘的牌。哦，这是一个很棒的 flop 对于 Bass 来说。不过Hanklin 这边也是短码了，就是 double up 也没有办法赢到太多筹码。这里是直接是只剩反的一个 chop， 对，只剩一个两张九 chop， 被 free roll。啊，我们马上我们的 Hanklin 就被淘汰在第九名。对。High check X7 在可能靠近Bubble Time 的时候会比平常再稍微紧一点。啊，这里 A 十同色的 CO 也是要玩了。对，那 HO 其实是一个比较边缘，可是我觉得还是可以玩的。HO 在 Hijack 位置，蛮边缘的。正常来说，大概是玩得到 A 八 O 了。那可是如果筹码比较多的时候，对手比较弱的时候 ，HO 到 A 五 O 我也会加入我的范围里面。然后我觉得这边很有可能 Sam Greenwood all in 哦， 1.7M 170万，对手大概是22个大盲，那这边 cover 的状况之下，再加上奖金圈压力，我觉得这边是可以直接 all in。 他现在在思考，我是如果是我，我是蛮有可能会 OE，不想让对手看，不给对手看这个。选择秒扣。好 ，Divorce 这边也是没有在害怕 ICN 的了。对，该跟还是要跟，因为 A 十同化也是非常的大。非常大，在这个位置对上一个大盲位，并且 Sam Greenwood 是一个很激进的玩家。是。五五开跑马。对。啊，这里甚至可以抓到一些对手的一些 A9S。A5 同花可能也就很多。可是我觉得 AQK 可能会抓到。我直接中了 set。我直接中了 set。哇，并且那没有花面，除非开一张花，不然就做 in deck。开一花或一张 Z 一张 K 之类的。就开了红心 Z。对。最好的一张牌，最惨是梅花 K 吧。啊，没有发出来。GG。哇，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对抗，然后马上剩下七名玩家，那我们的 Sam Greenwood 应该也是打到桌上的 Chip Leader。因为这个发也是70几万，应该现在有200多万了。You have a preferred Austrian restaurant with the Austrian cuisine or
I'm not a big fan of Oscar. No? No. Faster 在这里专为拿到了一手 K8 同色进范围的牌，一个八万到九万的 race 都是合理的。那我们的 Rudiger 这边有一个30BB 的 Ace 同花面对 Button。我觉得这边很有可能直接 all in， 也是在这种接近直接，虽然是有我觉得有可能直接 all in 30个大嘛，我觉得这边直接 all in 是有可能的。他也可以选择 call， 因为翻后游戏性也不错了。嗯，面对一个庄位的加注，嗯，我觉得可能一半一半吧，可能一半，一半可能会推，有一半可能会。哇，这手牌如果出方片就有意思了。哦、对，这手牌出方片可能就输赢了。那四 B face 这边一定会做一个 C 倍。对，这牌但凡出方片，转盘但凡出方片、嗯，那我们肯定会少一个玩家了。对啊。两边现在都在想，哇，这个 flop 太好看了点，都是两高张带花脚。会不会有可能做一个 check raise 之后？他下了一个四分之一的底池，那我觉得 Rudiger 这边其实我觉得一个跟注蛮不错，因为 A high 其实本身就有一些 showdown value 了，他 outs 还是很多的。对。因为我觉得他要跟住他 check raise 都是一个蛮可行的两条路。他既然选择了在翻前选择慢打跟住，所以我觉得这边，哎呦，那么就有了很大的操作空间。他要把致敬性延续到 flop。那费泽这边是一定不会盖掉，只不过他不会直接三 B O in。因为在费泽眼里，他其实面对的对手这里还是有很多 bluff 的范围。对，因为这个面是击中了一个大盲的一个范围。对，那么对手这里。嗯，不一定手上正好有，啊、哦，哇，这张蛮不好的 Q action。那变的是说他的 check raise 变得，其实反而是给 face 的一个机会，因为这边如果他有二的话，他应该也没办法打。所以他其实掉出这张牌，其实对于他的 check raise 变的是说。会比较倾向于他是没有牌的 check raise， 对，因为他本身就有一定的程度在扮演这张二。对，那我觉得如果这边是 fater 的话，可能要选择一个下注，因为在对手的眼里，那 ace raise 出来被你含住，被你 call 住了之后，其实他是会想，那对手可能这里会有一些成熟的一些牌了已经。对，因为你买牌在你的手里嘛，那你对手这里这样一个面上，你能用什么牌 call 呢？啊，那这里的话 A 十，嗯，可能会被打盖哦。对，而且我觉得这边 K 八，我觉得下注还有一个原因，就是因为他是 K high， 如果两个人交换的话，我觉得他可能可以不用打。对。这都比较好，都比较好的。十四五号打埋票嗰度。啊，这里。在对手眼里 ，Faster 这里的一个下注是已经很强的一个显示了，我手上至少有成熟对子。走什么？也就是说，你的买花已经没有用了。啊，选择了一个顽强的跟注，非常的顽强，非常的顽强。
真的是高手的粘持度是很高的，真的是路持必争。哇，两个一起中华，但没有张二就厉害了。对，没张二就厉害了。那我觉得会是一个 check showdown 吧，因为没有办法啦，这里、啊、这里其实如果其实两边表现的一个牌力都远远超过自己的手上的牌，都是已经葫芦牌里了。就正常按照这条 line 打的话，两边至少都是葫芦的牌力。哦，应该两个都 check。对，结果 A 花看到了 K 花，大家想两张牌要是反过来发多好。对啊，先发一张放片期 ，river 补一张随便，不要出二就行了。啊，又到了 BB 位。那么这里的 Fastest 已经是一个 All-in 了，我们的 Hexen 是在枪口位拿到了圈九杂色，他这里的思考是在思考什么呢？啊，他选择了跟注，貌似是想要默契的挤泡泡。那其他人会不会配合他呢？我觉得应该这边大家应该会选择，因为这边跟注如果把它挤掉，对啊，对大家来说都是最好的事情。啊，对欧洲来说不好、哦，他可能会选择保护你，信不信？他这里如果选择跟注，那么就是选择默契的要挤掉它。如果这里选择了直接去 all in， 那么可能就是想要留着发子的在场上继续剥削其他人。嗯哼。啊，大家都是选择了跟注。那么看到这个场景，发子也是知道自己这手牌应该是走远了，因为没有任何的办法，在一个四家底池，一手六次杂色。你除非 flop 是看到三五七之类的牌了，一张已经出来了。啊，那这样子的话，比较的艰难了。我们可以从左边的屏幕看到，我们的 fast 是只有3%的机会去赢下这个底池，啊，是非常的渺茫。那所有人是选择了 check 过牌，哎，一张五。我刚刚说到这个翻牌，如果出现三五七的牌，他才有救。现在已经有机会出现了，对，已经出现了两张，给了他一个双头买顺的机会，很神奇。发色先看到这个转牌之后又燃起一丝希望，忽然又觉得，哎。来看一看一张二和一张七，啊，当然不要是黑桃，除了黑桃之外的二和七，啊，没有发出来。那么他知道他的六害是结束了他这次的比赛，对，没有办法赢过任何一个人。应该都是默契的过牌。那我们在这一手之后，我们的 Fate 就会成为我们今天的 Bubble Boy。啊，他选择这里做一个下注去偷取底池里面的死钱。我相信奥特尔可能是希望。他在这边偷，其实他想要继续让这个 bubble 继续的维持住，因为他的筹码是最多的，他可以在这时候继续来统治桌上的玩家。对，而且他也是在最后一个行动，在前置位所有人过牌的情况下，他这里其实有一个很大的对子圈，也很难去call。对，因为他也知道说对手
不太会在这边做一个投机。对。哦，对，这里只有 K 嗨，他是觉得有可能发生会有一些击中，这样子的话，只要他留在场上，哦，他选择跟住。啊，还是选择了顽强的跟住。哦，那我这个是真的非常的狡猾啊。是啊，对。这个 Six High 真的是最low的牌、欸，对，没有比这还小的，对，没有比这还小的组合了。二四顺子啊，哦对，二四也是顺子了，对，没有任何办法了啊，因为场上有张 A 哦，对啊，那是最小的牌了，真的，好惨的，真的是好惨，这真的是居然能发出来最小。所以是加注了125000吗？一个蛮小的加注。那我刚好像听到是 150，是字幕打错了，还是我听错了呢？那我多少这边 pocket six 是选择跟注，你应该没有听错了，应该是15万，因为上面应该已经没有，应该是没有。5000的有5000还是有，因为他们都拿15万出来。黄色的5000，他选择直接 call 了。对，那66我觉得也是一个 easy call 啦。66这个66昨天有跟观众聊过，66算是一个很在这样子一个位置情况下，66是一个前8%的强度。Same board as last time。那他这边选择 open。有人 open 选择跟住，然后有人 all in 再跟，那我觉得这样已经把第一个强的有可能有大牌玩家隔离掉，之后66我觉得跟大盲的 all in 我觉得是蛮合理的，而且对方 all in 的只有大概15个大盲左右。对，昨天我有跟观众分享了，你就是假设六人桌你 open 66被 all in 20个大盲以内，66都是一秒就要跟。对。像特别是像这个位置也说了，就是Greenwood 在这里是会更多的会有一些就是两高张的组合，而且今天感觉 Greenwood 是被我们的哦对，是有点克，哎，被克到了。看一下摊上有没有草花啊，哦，有多了有个多一个勾，多了四张勾，还有23%的机会啊，他现在是希望有看到花面，如果是梅花酒的话，就是更好啊。没有 GG 啊，我们的 Sam Greenwood 拿下我们的Min Cash， 就是我们的第五名，大概奖金是100万港币。能 call 的就是圈圈加嘛，就是 AAKK 圈圈。那他自己有一张圈之后，对手可能 call 的就只有概率上来说更少的。Top range 是的，而且他自己也是一个同花的，就是能连成顺子的一个圈九 S， 同花半连高张。How much？ 哎，提到他和他的孪生兄弟也是在旅行中，一边旅行一边打牌，真羡慕他们这样子，兄弟又会打牌，水平又高，而且气氛又融洽。啊，我们在这里。我们那边 Coke 是直接 all in 了865000的积分牌，面对一个枪口位加注直接 all in， 那这里我们的 BB 位是拿到的是非常大的牌，一手 top range， 一手圈圈。This is your turn. It's like 1.4. 在两家一起 all in 的情况下。这牌如果 Steve 这也跟进来的话，那么我们的 Nico 是很难去赢了，因为他的花色也被压制。这里是一个20BB， 他选择了盖牌，还是没有去太激进的去拼这样子一次机会。
我们来看一下翻牌，一对圈对上 K7 同色，哦 ，window 卡就是一张七，啊，但是很遗憾 ，flop 了一张圈，几乎是宣告了，宣告了一个 drawing dead， 宣告了一个 drawing dead。这个 K7 稍微激进了一点，因为其实他的筹码还是可以啦，不算到太少，我觉得是一个 open 被 all in 可以盖的牌。对，在任何一个比赛中，风格偏激进是永远是比较好的。对，宁愿制造麻烦给人家。对，因为技术上稍微可能有一些不足之处，他之后可以去提高。但是激进的风格是一个成熟的、强大的牌手是必须具备的一个特质。我们的 Hexen 在庄位拿到了一对 K， 选择加注到135000，两个 BB 多一点。目前是来到了三人桌。那这三人桌，我们的 Lolliger 是一个非常年轻的一个职业的网络玩家。啊，我们的 Lolliger 是拿到了一个 K， 是一个圈勾杂色。这里是手在三人桌非常好的防守牌，大盲为盖牌，来掉一个单挑底池。我们的勾圈是没有任何的击中，选择了过牌。这里 Hexen 是非常非常狡猾的，也选择了过牌。啊，turn上是 repeat 了一张五，我们转牌来到了三张五。那么 Hexen 的一对 K 已经是遥遥领先了，他也明确的知道自己一定是非常非常领先了。那 Hexen 这边会不会再继续做一个陷阱呢？还是我觉得是可以做一个小的？啊，这里一定要做一个小的价值下注了，对，不然后面打不完嘛。所以我觉得可以打非常小，可能是一个十万四分之一左右的 size， 因为对手没有什么牌可以跟。而对手其实这里的圈 high 还是有一定的 showdown value 的，是在这样子一个面上，他可能会防守一枪，因为毕竟 Hexen 在翻牌时选择了过牌，完美的隐藏了他的牌力。啊，果然是下注了十万，哦，非常的谨慎，他圈勾也没有去选择防守，直接是放弃了底池，打得非常好。其实 Hexen 这里这手牌打得非常非常巧妙，他做了一个陷阱，但对手没有上当。最后倒数第二手牌，然后你 C 背被推了，被推了，对，我又 call 了，然后买花没中，对，买花两个 two life card， 就是发了 repeat 的一张十和一张草花九吧，什么都没有。可惜这把赢的话，筹码就健康了，本来就很健康，那就更多了。对，我们两个打的有点太激进，因为都最后一手牌嘛。好，我们这边看我们的 O'Dwell 加注到两个 BB， 那我们的 Lolliger 应该是要选择一个跟注。哦，这手牌可能会打起来。那在这双方都有击中，而且都概念还蛮强的。嗯，两个人在互买，对，不但是有击中，而且概念都很强。这手牌我觉得如果做一个 check raise 都不用觉得太过分，我觉得这边用跟注用 check raise 其实都是可以的，因为毕竟 Lolliger 这边有挡到一些顺子的组合，再加上他有一个底对，两手牌其实权益都很高的。欸，Lolliger 本身我觉得他打得算蛮凶的，所以他会有一些机会，他不会放弃做一个 check raise。
那他这边选择缺扣，选择过牌的跟注。哎呀，两、okay, 个人互买，真的是。哎呀，但就现在是被 O'Doyle 买到了。一旦买到就厉害了，因为一旦买到这个对手的牌也是非常的强，因为在已经在三人桌的单挑底池，而且对手又这么激进的情况下，他会拥有自己两队的牌力的情况下，很难去说服自己对手这么好这么巧巧就有一张九。对啊，可是一定会至少支付一条金。对，应该我觉得转牌是会继续做一个过牌跟注。对，也没有办法了，这里如果做一个过牌加注有点过分了，但是现在底池已经膨胀到69万。现在洛利格就是在想他到底大还是不大，他其实这里相对来说是会领先对手超多的范围的，虽然是一张成顺的面。然后现在在69万的底池，我们看一下我们的 O'Doyle 会选择下注多少呢？还是他会设一个陷阱做一个 check 呢？25万，在69万里面的底池下注25万，那其实给 Lariger 也是一个蛮不错的价格，让他继续进行这个游戏啊。这里至少是要跟注的了，加注也有点太难了，这里大概率是一个跟注了。好，我们想到最后的一个要使用一个 Time Bank。我来看一下我们的年轻选手这里会有什么思考，做出什么样的抉择。这个 Lariger 是我第一次看他的啊，他选择 Calling Call 啊，还是选择他两队觉得自己想要抓很大的价值，就刚好撞到对手，真的是有顺子，真的是很激进，很激进。因为毕竟在一对一两队其实蛮大，而且他对手又是一个对手又在后面选择又是个 button 的一个加注，所以他不会相信 button 有这么多的。对，不过的确对手这里的九的组合也真的好少，真的是不是很多，而且70又在他手上。其实我觉得 Lariger 其实打得蛮好的。对，我们回到这次传奇扑克2019年黑山站。第一场25万港币买入边赛的最后决赛单挑，两位高额豪客赛的常客玩家，互相之间也是非常熟悉，彼此之间来进行一个对抗，来争夺摆在中间的这座奖杯，以及高达400多万的港币的一个奖金。好，我们可以看到这里哦，这手牌 Hexen 是拿到了一个中队，选择下注8万。我们的 Steve Odeville 是用两头买顺选择跟注，并且啊，现在出现了一个后门买草花，继续选择过牌。Hexen 也选择过牌控制。这里我们合牌，我、哦、又是击中了一对六，啊，选择过牌之后，哇，这里 Hexen 是非常
非常激进的选择，只是用一个第三大对子下注一个30万，下注一个30万，在40万的底池中下注30万，然后对手是直接盖掉了，啊，这手牌打得非常惊艳啊！不过他这把手牌好像也是比对手大，对。不过他可能也是在做一个 bluff， 让一些对手让一个哦对了，有一些更弱的牌、更强的牌可以把它打开，对一些勾啊什么的。看到这里，我们的庄位小盲位的 Steve 是拿到了83，选择了一个 Rip， 对，啊，然后遭遇到了1对10的一个激进的加注，那直接是一个轻松的弃牌。那这边 Hudson 现在筹码大概只有对手的1/3，所以现在对手算是比较有优势啊，再加上这一场比赛的涨盲时间。跟一般的比起来会稍微快一点，是30分钟涨一次盲，所以现在目前欧对尔的优势会稍微大一些。好，我们现在我们的欧对尔是有一个630万的筹码，我们的 Hudson 是一个269万的筹码。是已经超过了一倍多。对。的 Hudson 他是另赔了一个59，然后扣了一个29欧的将近3.5左右的大盲的一个注。那就像我们刚刚讲的，有玩家在与一个小盲另赔的时候，他会加注一些比较热色的牌，那当然也会加注一些比较好的牌。这里选择做了一个持续下注，收下了底池，因为这个面也是比较干燥，对手能call的东西真的是不多。收下这个底池之后，两边的筹码又拉开了一点点差距。现在有一个筹码优势，因为毕竟在绝大多数的时候，你不容易拿到一些这么多的大牌。哎，这时候两位玩家拿到的牌都很大很大。选择跟注之后，面对 Hexen 这里必然会有一个激进动作。280。他有庄位，这手牌应该还是会跟注。对，因为这个牌实在太大了。他在1对1真是蛮大的。比较他不知道的一点是被对手压脚了、如果开一张死的话，就是 Hudson 一个翻倍的机会。对，哇哦，那这边 Hudson 一定是势必一定会想要打完这一个，不管怎样想办法打完这一个，把所有的筹码放进去。对，是的，那对手 call 不 call 就看你了，因为这个翻牌对于他来说已经是太完美了，而且底池已经有64万了。对，
他选择 check， 那应该是如果对手但凡敢打，就是一个 check raise 了。嗯，有可能 check raise 直接 all in。对，我刚刚也是跟着 check， 我开到这张其实是一个比较差一点的牌，就是 Hudson 其实不太想看到，虽然他 Ace 同花是一个蛮不错的一个买坚果花的一个牌，可是但河牌如果出九的话就完蛋了。嗯，出一张非黑桃的九，那真的，而出一张黑桃九那就打光了。对，出一张黑桃九是一定打光的，出一张非黑桃的九，那么 Hexen 是会，应该是会损失很多。下了一个半抛，一个32万的下注。那我觉得这边 Hudson 应该也是一个绝对不会盖掉了，因为毕竟他有一个卡顺，有一个海卡，有一个 Nut Bright 做，这边应该是一定会跟住，至少是个跟住。来看一下河牌，好，一张十，也算是不错的牌，但是比九要更加，就如果发生九就更加刺激一点。这张十其实就让我队友，不用，大家都有了 showdown 了，对，大家都有 showdown， 就应该不用 bluff。看一下要不要打价值，选择过牌，那这里就是一个过牌过牌。好，我们的 Hudson 让自己的筹码稍微打回来一点，多了60万，一个 kick play 踢脚的压制。这里 Hexen 又拿到一对七 ，Top Range 一对七，那有30个大码，应该选择一个加注。那欧多尔 K 6也是一个非常强的 Hands Up 可以抵抗的牌。选择加注到23万，得到一个跟注。哦，直接一张 K 就反超。那这牌 Hexen 应该会损失一些了，因为他的成手一对七是在这个面上。他会觉得自己大概率还是比较大的，对啊，在绝大多数的时候，这七七在这种结构上还是领先的，因为毕竟要击中 K 的几率蛮低的。I was in position 。好，现在双方都打得非常的小心。那欧多尔这边，我相信应该会继续选择 check， 因为这张 Ace 对他来说，不是很好看，算是 Hudson 的 range 里面的该有的缝隙。那 Hudson。虽然这张 A 是他的 range 啊，可是他自己现在有些 showdown 一些开牌的价值，所以也不一定他会来打这个转牌，有可能他继续 check， 因为他是领先对手很多范围，有一些8 9 9 10 10勾勾圈
勾叉、Q 叉，其他七七还是有领先一些东西，不一定要选择。那也可以看到，对，而且可以看到的，对，看到就是说，他们这些高手不是很怕就被对手买牌。对对对，他们很能控制，因为他应该是说他其实，在打扑克，其实大家都很担心被买，或是被买到或什么事情。可是其实，本来就没这么好中。对，对需要冒一些险。这是一个冒险者的游戏。河牌出了一张勾，那我觉得我多尔这边，我觉得可以主动做个下注，哎，对，虽然对手是有一些 ace 的范围，那这里是必然是要做价值下注的，因为可以做一下很大，下一个五分之一，哦，四分之一，下了一个四分之一的注，在一个56万的底池下注了14万。这里很大，一对 K 已经很大了。那哈森这边一个 Pocket Seven， 其实在一个这么小的下注，其实是他要抓，我觉得也是完全是 OK 的。可是因为上面有三个帽子了，他这个真的很难。因为相信我多尔也不会去打一些，打一些很弱牌。可是你换个角度想，假设我多少真的是一个什么八九啊、九十啊什么之类开不了牌的状况之下，去下注一个这么小的一个 bet 啊，他这里 是一个很便宜的 bluff 啊，这里是操作了一个转成偷鸡，对，又是一个成牌转 bluff。他这个有个好处是，这里如果对手是在 bluff 的话，那是直接拿下底池。是的，对手如果不是在 bluff 的话，他这个对手这个下注其实就暴露了他的牌也不是很强。首先就没有 A 了，也不一定有 K。对，可是其实这边变的是他这个牌变得蛮难跟。可是如果我相信我对他手上有 Ace 的话，应该是会扣的。对，比较尴尬，现在就是面对一个这样78万的 Raise， 很尴尬，他选择盖掉了。Good nice hand， 这个哈利波特这一把打得非常的好。对。这个遇到这状况真的蛮难缠的，因为如果是我可能一样会跟欧多尔走一样的 ride， 因为应该还是会打一个这种四分之一的注，因为总是要被加真的很难跟，对，因为总是要去拿价值的。你如果老是怕被对手操作的话，你不可能什么牌都不拿价值。所以如果就是再想深层一点，有办法 bait 然后再扣，哇，真的更帅了。对。可真的要做到这件事情，真的是非常的不容易啊！啊，这 Ace 和那个 Ace 和机器两手牌，为 Hexen 是带来了一个筹码上的一个增长，现在慢慢的在缩短差距，他现在已经有了3.2M 的后手，320万的后手，啊，又是一个非常干燥的面，但是 Hexen 又一次击中了中队。那我们的 Steve 就是还是会觉得自己 A 还是可以打的啊，是的，可是我觉得这边也是一样，不用下注控制，因为 A 还其实领先蛮多对手的，非常好秀嘛。那 Hudson 这边会不会来下注，试着来保护他的四一对呢？可惜也不太需要打吧，可是他现在没有位置，可是很有可能有机会这边打可以直接收下底池。可他这边打的话，我对我的 S High， 我相信会继续跟住，不一定会打，应该不打。他选择了过牌，那我对我觉得也可以继续的过牌吧，因为 S High 应该是领先对手大部分的手牌，因为他这里拿不到什么价值了，就。我觉得这边四胚一对四，可以下一个14万，你觉得呢？跟上把的剧情就有点一样了，因为还是可以去价值一些对手，因为对手其实有可能勾 high A 还都有机会，其实在一边抓的，因为从头到尾都是 check， 那我觉得四一对在边应该是大了 ，A 还是可能会抓的，我觉得他这边 check call 或者是四分之一的 bet， 我觉得都是 OK 的，那应该是 check 了，那 check 直接秀了 ，OK， 河白打那个。
A 他也是会扣的，对，黑白打 A 他也是会扣的。可是我觉得他自己本身刚刚干的那件事情，就是打了之后被加，然后跟不下来，他可能也怕自己打了被加了，然后跟不下去。所以高手对战，打搏架只是很需要很冒风险的。嗯，是因为对手都是有操作能力的人，有很强操作能力的选手。吃的东西。那现在的筹码大概是有53对37个大盲。现在盲注级别是来到了50000。那我们哈森他筹码在慢慢的往上的增加，大概增加100多万，拉近了他跟欧多尔的距离。那现在双方都拿到一个很不错的骑士手牌 K 七跟 K 圈。那欧多尔我相信依他的平衡的策略，应该加注到40万。对，还是做了一个4BB的加注。对，那 King Seven 我觉得也是一个可以抵抗的一个手牌啦，因为 K High 其实也蛮大的。Owen， 直接选择 Owen 哦。Owen right？ Owen 呀。哦，那这里是一个秒扣。哇，这个他想要做一个大的破靴。对啊。哇，这一把让。这个让欧多尔这把变得稍微简单了，因为其实欧多尔本身，你看我们刚才也看到他有欧开一些比较弱的牌，只是刚好这把真的是有牌了。那我觉得哈森自己本身也拿了一张 K， 对手有大牌几率有降低一点点。我们看一下这个翻牌，会有一张7吗？哦，还有一张圈，那基本上是直接是，基本上是欧多尔要赢了这场比赛喽。转牌没有草花啊，那结束了，结束了。哎，我们欧多尔果然是我们号称的豪客赛收割机。好，我们在 Triton Poker， 我们这是传奇扑克系列赛黑山站的第一场比赛，8人桌的 Turbo。25万港币的比赛买入我们冠军诞生了，冠军就是我们的 Steve O'Doyle。也恭喜我们的 Hexen 是拿到了这场比赛的亚军，收获了250多万港币的奖金。第一名是400万港币，对，也是一笔非常不错的收入了。我们刚刚有收到那个主播传来的消息，他们在最后是选择了一个 deal。所以我们的 Hudson 其实拿到290万港币，而 Steve O'Doyle 的冠军是拿到348784港币啊，345万啊。对，他们后来有做了一个稍微的一个调整协商，对，稍微的有一个 deal 的调整，所以可以看到这场比赛打的也是比较的快。那么也恭喜我们的 Steve O'Doyle 是拿下了第一个冠军。